想起过去的甜蜜，一句一字藏在心边，如今变成一夜一夜的大长心。随讲去，我想要爱你。 注定离开你是咱前世的命，人生唱的歌是对定时人，就已经写。爱着你是咱命中注定，离开你是咱前世的命，只有在放中，咱才有缘故来作伴。 爱着你是咱命中注定，离开你是咱前世的命。人生唱的歌是对定时人，就已经写。爱着你是咱命中注定，离开你是咱前世的命。只有在梦中，咱才有缘故来作伴。 只有在梦中，咱才有缘故作伴。谢谢老师。谢谢我们的那个雅婷，老师好。听得很过瘾。 我觉得这首歌哦，你拿捏得非常好，哦，那个感架嘟嘟后，那个轻重的拿捏，然后这个有一些我们上次讲的什么 power 啊，有一些什么比较需要那个推出来的地方，我觉得你今天这个版本的这个演出，我是很喜欢的，我给你不错的分数。雅婷，老师好。 这首歌应该是我听过你唱很多歌里面最好的一首歌了。你这首歌从前面到后面的整个情绪的啊，你这自己的放开的感觉，然后其实很放的感觉跟很轻松的感觉，那又是另外一回事。轻松，但是不是叫你不认真，轻松是有些是啊，你要轻松点唱啊，他就带过就算了。但轻松里面的认真啊，这个很重要。哎，整首歌的情绪，我觉得到后面的那个感觉，你都有把握住。不过呢，有一点点我必须要建议你的就是。 因为你们来比赛的时候都会有彩排嘛，对不对？彩排的时候你要听听乐队老师他的音乐、他的拍子、他的点、他的轻重，去唱到贴近乐队老师所有的音乐的感觉，我觉得那才是最完美的。因为人生在一个乐队里面，它只是乐器的一种，你不能脱离那个乐队老师所有的每个音乐、每个乐器，一脱离之后你就是你乐队老师是乐队老师，那就不是一首完整的歌。这是你接下来我觉得比较重要的部分。